我们可以分成三个部分来看、第一个就是包括手术之前的评估，第二个是手术当中的麻醉照护，第三个是手术之后的恢复以及促进这个病患的及早复健。举凡所有病人他会担心的事情，其实都跟麻醉医师有关哦。我适不适合麻醉？我麻醉会不会醒过来？我会不会手术到一半就突然醒来了？中间如果万一出事，谁帮我急救？那术后会不会痛？那术后会不会恶心呕吐？这个航空产业跟麻醉做一个比喻了。机长这个工作啊，其实就是麻醉医师所担任的工作，他担任的就是一个安全的这个掌控的问题。在这整个飞行的过程当中，不管外面如何的狂风暴雨，这个机长总是要化险为夷，让整台飞机平安的降落。其实这个就是麻醉医师他在手术当中的一个角色跟他的重要性。麻醉专科医师通常在做麻醉之前，一定会对病患做所谓的术前访视，然后去询问病患的状况。你可以在这个时候询问你的麻醉医师，请他出示他的这个职业登记证，好，或者是他的麻醉专科医师证书，好，通常你核对一下这两个名字是对的，人也是对的，那大概他就是一个这个合格的麻醉专科医师。当然，在现行的法规的规范之下，不是所有的麻醉都必须由麻醉医师来执行。好，一些比较轻度的镇静啊，常常用舒眠这个名字来做包装，它并没有规范一定必须要由麻醉医师来执行。好，但是这些手术，不管是健保或者是自费的麻醉，其实病患都有权利向你的院所要求，这个是由麻醉专科医师来执行相关的麻醉。麻醉不分大小，我的建议是除了局部麻醉之外，不管全身麻醉、半身麻醉、无痛分娩、无痛肠胃镜、舒眠镇静，除了局部麻醉以外的名词，大家在维护自己的这个安全考量之下，我都会欢迎指明由麻醉专科医师来执行。某个程度来说，麻醉医师是手术期的内科医师，好，所以其实麻醉科医师他对于各个的各科的不同的疾病以及疾病的一些变化跟一些基本的用药，他是必须要相当了解的。我们也要对外科的这个术式以及这个手术的方式，还有这些手术它可能产生的并发症，都要很熟悉，才能尽早的去预防这些并发症的发生。我们可以简单来说，麻醉医师大概就是手术室里面的内科医师，外科专心开刀，其他大概就是我们麻醉科医师的责任。我们自己期许是病人睡着之后的一个守护神啊，好，因为其实病人在睡着或者是在进行区域麻醉之后，他对于自己的保护能力是下降或甚至没有保护能力的。好，那这个时候唯一只有靠这个整个的麻醉的团队，包括麻醉医师还有跟我们相关协助的护理师，好，去尽力保护这个病人，避免他的神经受伤，避免他的压伤，譬如说避免他的眼睛的受损，好，然后避免他受于一些环境的危害等等的。所以其实我们就是自诩为这个病患睡着时候的守护神的。